雪山、湖水、森林、古镇，这里是丽江，不仅有诗和远方，还有目不暇接独具特色的美食。高海拔地区造就了丰富的物产，是一座名副其实的食材宝库。哇，这儿这儿，狂野金猪众人齐抓。哇，传统黑陶土锅会赋予它怎样的美味？一边火锅一边烧烤，纳西火塘藏着怎样的讲究？这锅特有意思，特别好吃，特别好吃，特别棒。在雪山脚下长大的黑山羊，煎、炸、炖、煮，究竟哪种吃法才最过瘾？很爽啊！嗯，和山泉水长大的斑点叉尾回，会变身丽江人铜锅里的哪种美味？能感觉到它从我的脚下穿过。味道调查马上开始。数不胜数，吸引着无数游客的到来。不仅如此啊，这里还孕育着非常丰富的食材，究竟是什么呢？让我们到大山深处去一探究竟。咱们在这个地方有什么好的食材呀？嘘，猛兽出动，注意安全。你看，你看。是那个是吗？这个就刚才我说的那个猛兽了。这个是猪是不是？对，这个是我们丽江的黑猪。黑猪啊，那两头好像尾巴特别短，是不是？对，你看到的尾巴短的，一般都是公猪啊，因为它比较凶猛嘛，所以它尾巴小的时候就把它剪了。为什么要剪呢？驯化过来以后，它野性还是在的。如果你不提前剪了以后，它咬断会感染伤口，会死亡。哦，长的那个应该。那是母猪，母猪比较温顺嘛，合理合理，这个比较好理解哈。我身边的张玉晨是位85后白族小伙，性格温柔体贴，他掌握着独特的烹饪猪肉的方法。小张带我来找的本地猪是丽江猪与杜洛克猪的杂交品种，它们体型紧凑，反应灵敏。既保留了丽江猪的大耳朵、长鼻子，又兼具杜洛克猪强健的四肢。它们整天在林子里撒欢，个个都是身强体壮。在这些活泼的小黑猪里，谁又是品质最好的呢？那就得让它们的主人杨志鹏来揭晓答案了。其实也不光是黑的哈，它也有那个是金色的哈，不太一样的。我小猪生下来了，是吧？啊，会有其中会有一个是金毛，然后它的肉质呢，会比其他的猪好很多。那咱们就把这头金色的带走呗。可以啊，它这个猪可不好抓了，你可抓不到的。我抓不住啊。肯定啦，我给你带了很多保安手呢。嚯，占这么多人呢？那今天就不担心了哈。不用担心了。好嘞。哇，这。哇，哎呀，跑得也太快！虽然是在抓猪，但却制造出了斗牛的气势。终于，他跑不动了。金猪到手，该看看小张的烹猪手艺了。哇，这小院还是。真好看哈！是啊，哎，这就是你那些锅是不是？对对，它每一个锅的用途不一样。这个锅的话，它是主要是就用于煲汤，这个煲汤，它原型的嘛，煲汤。然后这个的话，它是用于做酥油茶。尼西黑陶是我国滇西北部及藏族聚居区广泛使用的烹饪器皿。原材料虽然是红焦土，但烧出来却是墨黑色。用它烹制出的食物，就如同它的身世之谜一样，带有一丝神秘的味道。因为密封性好，保温性强，所以尼西黑陶能让食物受热均匀，入味更深。
这口锅十分包容，从来不挑食材。无论是牛蒡猪骨汤，还是泥稀土锅鸡，味道各自鲜明，又带着统一的泥土芬芳。作为泥稀黑陶的狂热收集者，小张究竟能用它烹出怎样的金猪味道呢？先把这个排骨先把它卸下来，第一刀从脖子这个地方开始把这个卸下来。好。三刀还没下来，这还真得有力气才行啊。然后吃肉的话，我们主要是吃这个嫩排。哎，就是这中间这个肉是好吃的，是吧？猪比较大，所以一根其实就挺大一块了，是吧？肉挺多了。番茄冷水下锅，跟卸下来的排骨边角料一同炖煮，熬出一锅酸爽浓郁的汤底，迎接猪肋排的到来。云南人崇尚食材本味，制作方法相对简单，但吃法却极为讲究。一碟私家调制的蘸水，就是给排骨入味的高效法宝。干辣椒、油辣椒、炸蒜蓉、酱油、蚝油、柠檬汁等十几种辅料调配的蘸水，是小张送给金猪的毕业礼物。排骨有了着落，小张开始打起五花肉的主意。丽江人又能将这个部位吃出什么花样呢？可以切宽点，宽一点啊，大口吃肉嘛。会，这个猪皮还真是厚哈，可能要用力切。对呀、啊。这样厚度是可以的，是吧？对，对，你看它这个五花三层，非常明显，是不是？嗯。小张对待五花肉的方式更加直接。当肉触碰铁板的一瞬间，声音会告诉你温度刚刚好。待肉身稍微卷曲，肥肉呈现出半透明状。这就是脂肪含量与口感的黄金时刻。因为它现在就是那些肥的油啊，基本上都烤出去了，是吧？它就不用那么腻。对，这个的话是湿脏，湿脏的话就是我们就不用加这个汤进去，这个是干脏，它有两种不一样的味道。像这个湿碟，它会不会那么腻，因为它带酸的。嗯。我觉得其实烤完之后，真的你吃到嘴里不会觉得油腻，它是那种干香的，是吧？是的，是的。而且这个猪肉的味道特别香，对，配上这个蘸料，你以为啊它会很辣，其实没有，更多的是一种香味儿。丽江人喜欢围着一个火塘吃饭，这个灶台兼具了吃火锅和烧烤的双重功能。一边涮着火锅，一边烤着肉，自然少不了一杯饮品来助兴。在小张眼里，酥油茶就是经典中的经典。将普洱生茶在泥稀土锅中焙香，加入热水煮沸。另一边，在竹筒里加入酥油、花生仁和核桃仁，将过滤后的茶水倒入竹筒，不停手冲。最后再打入一个鸡蛋，增加顺滑口感。一杯手打酥油茶，无疑是冬季里的饮料明星。嗯，哎呀，果然是这儿的味道，暖和多了，一下子喝下去感觉。排骨锅咕嘟咕嘟炖煮，五花肉呲呲啦啦跳跃。此时，小张又端出了奇特的解腻神器。体验一下，直接这么蘸进去。对，直接蘸进去。哦，哎呀，哎呀，哎呀，真是跟那名字一样，酸多一啊。对，这个特别酸呐、啊。酸多一，野果子。本地猪肉搭配私家蘸水，有经典酥油茶陪伴，有解腻水果相随。
兄弟姐妹围坐火堂，好一番传统与现代碰撞出的赏味意境。店虽小，但风味独特。在小张的用心经营下，他的收藏馆逐渐成了外地游客和本地人都爱的打卡店。我来自内蒙，贵州，山西。我们都是从上海来的，第一次来，是老顾客了。第一顿我们必须得吃这火堂，那锅还是很有特色的。下大雨，你家标呗。酸味众多，个个天生，口味不少，却天天吃辣。独特的气候培养着丽江人的口味偏好。接下来我要走进一处秘境，地球上最温暖的雪山——玉龙雪山。那里不仅有美景，还有它。上油锅，下火海，本色出演，华丽变身。一只黑山羊究竟能被丽江人吃出什么心得呢？丽江，一个容易邂逅爱情的浪漫古城。20多年前，赵振涛因为爱上了这里的景，这里的人，成了一个丽江女婿。身为厨师，他懂得因地制宜，赋予当地食材独特味道。于是他在老家东北香肠里加入了丽江特产松露，做成了一根根气味浓郁的松露香肠。而丽江当地的黑山羊是他更擅长的食材。赵大哥又有哪些烹羊之道呢？于大哥啊，放出来看看嘛。啊，在圈里呢是吗？对，那个羊呢是每天啊，它是放在山上，晚上的时候呢，它自己它就回来了。啊，它自己认得的是吗？对对对。哇、啊，看见了，来来来，来了来了来了。他就这么自己跑出去了？对对对，他就上山去找吃的了。跑得实在太快了，根本不给我机会看他。眼前这些丽江黑山羊身手不凡，生活在平均海拔3500米的地方，不仅要抵御严寒，还要适应高强度的紫外线，有时还要在陡峭的悬崖上觅食。艰险的环境造就了黑山羊高钙高蛋白的紧实肉质，即使到了冬季，这些黑山羊也有本事在山里找到食物，一吃就是一天。我特别好奇，这些羊能在枯萎的植物中找到什么吃的呢？哎，大哥，我看您这一放，这羊都冲出来了，他们就去自己觅食去了。那这山上有什么好吃的呀？它有他们专门喜欢的草吃。比如说这种，这个是我们这里说的，就是小杜鹃。小杜鹃。对对对，要是其他地方的羊来这里的话，就吃了这个，它就会中毒。啊。还要适应这个环境的羊才能吃这个。还有冬天没有草的时候，它就会长这种的树花，我们这里本地叫树胡子，这种它也。偶尔会吃上一点。真是一方水土养一方羊，连吃的草都带有专属性。进入寒冷冬季，丽江黑山羊就要靠这种名为松萝的树花果腹。这种可食用的苔藓类植物质地柔软，含有多种氨基酸和矿物质。黑山羊天生丽质，但有个部位必须去除，才能成就好味道。这个需要特别留意的部位究竟是哪儿呢？第一刀的话，咱们是臀部啊，臀部啊，咱们一边分割羊啊，一边再去把这个膻味给它去掉。怎么去膻呢？一个是在大腿的，就后面这个筋是不是？对对，把这个去除掉以后呢，这个羊膻味它就会减掉很多啊。是吗？对对。哦，哇，这么准呢、啊？这一拉开，这是就块这块白的吗？哇、哦，哎呀，啊。就这么一小块啊？对，这个就是让它膻的这小部位是吗？是呢，这个就是羊的一个脂肪。对，确实很膻啊，这个味儿特别大。是的。想吃肉香，先去肉膻，这是赵大哥烹羊的基础步骤。接下来就要看看他花样百出的吃羊方式了。
选择带皮羊排，加入酱料炖煮。丽江平均海拔约2400米，受大气压影响，水的沸点只有90多摄氏度，因此羊肉炖煮的时间和火候最见厨师的能耐。文火慢炖90分钟，羊皮弹牙软糯，羊肉醇香鲜美。坨坨羊肉吃的是原汁原味。接下来，赵大哥开始浪漫料理。将羊肉边角料蒸熟后切成肉丁，再将熬制了3小时的羊皮汤浇在上面，最后铺上一层翠绿的薄荷，冷藏之后，灵动的翡翠羊羔就像一件艺术品，将丽江的好山好水定格其中。此时赵大哥又拿出一种独特的食材，这还是我从未见过的，这又是要做哪种羊肉大餐呢？这个是什么呀？这个长得好奇怪啊，没见过。这个呢叫姜饼瓜。姜饼瓜，它这个姜饼瓜呢是只有云南才有这个瓜。姜饼瓜有南瓜的面甜，又有西葫芦的清爽，这地道的瓜搭配地道的羊，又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呢？我发现咱们这除了肉，好像还要用到肉皮，是吗？对了，这个羊皮呢，主要就是说，一呢它是可以增香，二呢可以增加的口感，起到一个脆的作用。一块彩椒一块肉，一块羊皮一块瓜，无论颜色还是营养，我都要为赵大哥的这个搭配点赞。穿好的牙尖肉要在热锅里畅油3分钟，出锅后淋上一层由大蒜和面酱调制的酱汁。羊皮酥脆，羊肉焦香，姜饼瓜清甜，彩椒脆爽，一口一串，味蕾愉悦。天色渐黑，赵大哥拉开架势，这个节奏是他最熟悉的东北范儿，但仔细一看却另有文章。大哥，我发现咱们这个肉串为什么这么小呢？第一呢，它是这个好入味儿啊，好入味儿。对，第二呢，是它吃的时候呢，也是一口撸嘛，一口一串一串的。这很过瘾啊！那这个咱们是不是直接就上架烤了？这个不行啊，必须用这个卤汁啊，咱们蘸一下。羊肉串一走上烤架，味道就不是他能做主的了。赵大哥入乡随俗，用最具云南特色的昭通小串为我解馋。与粉料的作用相同，卤水是云南人写给羊肉串的情书。这里饱含着大蒜的辛辣，萦绕着辣椒与麦面发酵而成的酱香，少不了冰糖、芝麻和蚝油的助力。带着柠檬气息的香茅草成为直击灵魂的篇章。只有这碗复合香气十足的卤水，才能配得上丽江黑山羊的优秀。我这爽啊！虽然是羊肉啊，但是一点都没有膻味了。作为一个东北人呢来说的话，这个对这个串儿还是情有独钟的。对，一天一顿小烧烤嘛，是不是？对对对。炭火的高温让卤水在肉串上跳着华尔兹，混合着羊肉的汁水肉香，美妙的一刻，大概只有味蕾能感受得明白。而我此时不想多说什么，只想自己的胃再大些，丽江的夜再长些。雪山的这边，黑山羊野蛮生长，而在雪山的另一边，它们已经迫不及待。在雪山融水里长大的鱼会有哪些独特之处？这个鱼肉还在动啊。丽江人有哪种吃鱼规矩呢？
这里是丽江市玉龙纳西族自治县的龙盘乡，金沙江在此穿过，环山路上人烟罕见。何琼并不是来欣赏美景的，他要急着去寻找一种美味。你要做出来一道美食，那食材就是最关键的。我们每三天就要去鱼塘里边亲自去选鱼、抓鱼，这些我们都是自己做的。何姐，这地方环境太好了，山清水秀的，是不是？是的，这是玉龙雪山的背面啊，这水是玉龙雪山的融水。哦，这是雪山融水啊！哇，那这鱼长什么样？我带你去看看吧。走走走。鱼塘依山而建，层层叠叠，大小33个鱼塘自上而下有序衔接，清澈的泉水，幽静的山谷。我特别好奇，在这仙境一般的环境里，到底住着哪种鱼呢？何大姐建议我跟捕鱼高手熊兵去体验一下山谷里抓鱼的乐趣。哎呦，哇！果然是雪山融水啊，这下来就能感觉到那个温度了，一下子冻透了。来，给你一个体验一下。我发现这里头有这个金色的，还有黑色的，这是两种鱼啊。对，我们这个鱼塘呢，它是混养、啊，金色的它是这个金尊，金尊，黑色的了嘛是这个梭边，不要去这样扣啊，可以这样扣的话，人家爬下去这个水很深，要这样。啊，摇起来是不是？不能感觉到它从我的脚下穿过，你反应过来的时候，它已经游走了。那这个时候它的灵性比我们强100倍。在这清澈见底的鱼塘里，可以说鱼儿毫无藏身之地。可偏偏就是这样，我也根本搂不到鱼。啊，大哥，这也太难了啊！就是当我看到鱼的时候，我再往下，那鱼早就跑了。尝试了好多次。要这样。就是把这个。螺要斜着一点，也不能太平。要斜着。我们等鱼自投罗网。啊，这。哇，但是这个问题就是你这个双手得一直在下边慢慢的往前趟，是吗？对的。哇，好冷呀。坚持一下，坚持一下，要吃好吃的鱼必须要付出一点代价，是吧？哇，这有了吗？快快快，我接上。哇，这还得两个人接力呢，是不是？接力。这你看他劲儿特别大，感觉像人一样嘛，经常锻炼，相当难抓了。熊大哥所说的梭边鱼其实是斑点叉尾回，这种鱼长有一排牙齿，平时拿小鱼小虾开荤。他们喜欢在急流里畅游，在干净的泥沙上休息，因此塑造了自己皮滑肉厚的质地。斑点叉尾回在制作前要先去掉表面的黏膜，何大姐用热水烫一下，顺势一刮就能将它清理干净。听到那个跟骨头接触那声音了哈，就对了。哦，何姐，你发现没有，这个鱼肉还在动啊。对，就是这个鱼动才是吃起来才是最新鲜的。其实就是它这个神经对还没死，是吗？对对对对，这个鱼真的是很厚实哈。是的，一片你看那个那么厚一块，整条鱼你看骨头只有这么一小点，对，全部是肉，这出材率非常高。在何姐看来，斑点叉尾回有很大的土腥味，光是去掉表面粘液还不够，她还要给鱼码味。盐水和啤酒的混合液能为鱼肉强力入味。反复轻揉后，放入葱姜水里浸泡，再次去腥。沥干水分后，还要给鱼肉穿上一层淀粉保护膜。那么，经过多道工序码好味的鱼片，究竟要怎么吃呢？何大姐的朋友和我一样，迫不及待了。小孙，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些都是我的好朋友。大家好，哎呀，他们的这个衣服太漂亮了啊！是啊，是啊，是。这是我们的丽江的纳西族，这个是摩梭人，这个帅哥也是摩梭人。哦，哇，真的是，就是每一个服装它都有自己的特色，是不是？对对对。啊，现在嘛很开心，我给大家炒料，做我们家现炒的泉水椒麻鱼。
原来泉水椒麻鱼是一道当着客人面制作的鱼火锅。菜籽油将大蒜烹香，依次加入当地的泡姜、泡椒、泡萝卜，再加入酸菜和自己研磨的野山椒酱，最后倒入泉水。这一锅辣味十足的锅底正符合丽江人无辣不欢的口味，但何大姐说鱼肉还没到时候，还要等待最后的精彩环节。我们这边的鸡豆凉粉、哦、鸡豆凉粉，嗯，非常爽滑，是不是？对，嗯，鸡豆凉粉是丽江特色小吃，前身就是这指甲盖大小的冰豆，因其形状像鸡的眼睛，所以被当地人叫做鸡豆。将豆浆煮熟，冷却后就能吃到鸡豆凉粉，搭配辣椒、醋等调料凉拌，酸辣可口，让人食欲大增。红油搭配灯笼椒，淋在沸腾的鱼火锅里，红与绿与鱼的搭配就像这绕口令一样，让舌头躁动不安。我、哦、看这鱼肉，我这一剥它就特别嫩的掉下来的感觉。哦，嗯，这鱼肉特别嫩，而且真的是一点腥味都没有，椒麻味劲爆，鱼肉弹滑。此时味蕾已缴械投降，陷入自我麻木，嘴巴可以休息，眼睛一定要睁大。民族歌舞的热情扑面而来，这是丽江的另一种味道。丽江之行让我仿佛置身精美的画卷里，一路寻找，一路赏味。美食美景的背后是美人的巧手烹调。张玉晨与尼西土锅有着不解之缘，将丽江土猪烹出了别具一格的味道。给您拜年了，祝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热情的纳西族歌舞已经让我们感受到了不一样的风情，那么当地人又会有哪些独特的年味呢？跟我一起去感受一下吧。日落西天，木谷西月咋又红。早晚穿棉，中午穿纱，低纬度高原季风气候送给了丽江人一个昼夜温差大但四季温差小的温润空间。而这也成为各种辣味食材的天堂。对丽江人来说，辣排骨是春节餐桌的绝对主角。虽说家家户户都会做，但有一位年近八旬的阿婆手艺出众，她究竟掌握着怎样的制作秘籍呢？春节到来，阿婆李义香比往常起得更早些，左边贴上太阳，右边贴上月亮。纳西族人对日月星辰心怀敬畏，这是对时间的尊重。就像阿婆腌制的腊排骨，历经时间的雕刻，准备迎接四世同堂的团聚。起来了呀，宝贝，妈给你穿一套我的袖子。嗯，真漂亮。来，彪哥，快点啊！来了来了，你车门开了没有？外孙女王艳芬在丽江古城经营着腊排骨店，
这一天他早早起床，开始张罗返乡过年的旅程。过年的话呢，都要回去看看老人，一家人团聚一下。我们已经四代同堂了，然后这位是我的妈妈，这是小孩，我们回去看我外婆。我好想吃阿婆奶做的大排骨，还有香肠。张灯结彩，辞旧迎新，小院的每个角落都洋溢着温暖的气息。谢谢。但对阿婆一家人来说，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仪式感要去完成，那又是什么呢？阿婆，咱们到市场买什么呀？今天买肉。买肉啊？买菜。买菜、啊、买排骨。排骨。排骨。哦，问一下哦，可以。哦、oh, 对，就他就闻得到那种血腥的味道、那个、血的味道，是就今天刚杀的猪才会闻得到这个味道、啊、所以先闻可以是吧，对对对，然后看一下它的颜色，颜色颜色是色泽鲜亮的、嗯、鲜红的、嗯、啊，这就是油的鲜的，你看好多油啊，然后咱们得摸一下，摸一下就是、啊、比如说昨天的或者冻的排骨它就没有那么软啊，再挑一个猪头啊，好，再挑猪头，太好了，生态猪，哎，生态猪，买猪头是我们要过年要吃的，过年要吃的、哎、哦，还有猪尾巴是吗，猪尾巴有尾有把有头有尾，有头有尾，对，好的寓意呢啊，对对对，那这猪头是怎么挑呢，就是你看都差不多，对，你看一下，咱们拔一个毛起来、哦、然后这毛根它是白色的、哦、就说明这个猪很健康，是生态的猪、哦、好，老板帮我们吃了吧，好，哎，小心，还是够沉的，这个背得动吗？临近春节，趁着杀年猪的热乎劲儿，丽江人开始操持起腊排骨的制作。将独门秘籍传给家中的长女是阿婆立下的规矩，到小芬这儿已经传了三代人。从小在阿婆身边长大，每到春节，祖孙二人都要重新温习这一流程，而我也有机会见识一下丽江人年味餐桌必不可少的腊排骨究竟是怎么腌制出来的。哎，阿婆，咱们桌上这么多的香料，等于是用它要腌一下。对对，这些香料的话都是要用手工来冲、嗯、然后我们冲之前呢要备一下，在锅里面煸一下、啊、为什么呀，啊，这样更香，先更香啊，它还有先后顺序，对对，炒过了更入味啊，那个茴香面，回这个茴香面、嗯、在最后花椒、嗯、花椒得放最后一个，是不是怕它那个味道味道太强，对、啊、花椒比较夺味，对对对，所以要放在后面、嗯、阿婆特地强调香料下锅要有顺序，这是因为在炒制时他们会在铁锅里留下自己的香味痕迹，所以要按照气味由弱到强的顺序依次炒制。炒制可以初步激发香料的气味，但冲桶才是让它们充分发挥的舞台。撞击产生的热量能让香气因子冲破束缚，直达鼻腔。腊排骨是丽江人的集体乡愁，好香呀！但在这份情感里，每个人又能通过香料味道的些许差别，找到自家的年味。砍下龙骨，只留下肋排。每隔三四根骨头划出一道缝隙，让自然风顺利通过。除了调料的配比，阿婆还有更高要求的腌制手法。哎，现在咱们这排骨已经修得特别工整了哈，对，料也和匀了，是吧？接下来呢？可以腌了，就用这个酒啊，先要放酒啊，对。有味道，太好吃了，味道太好吃、太香了，这个要撒点酒，然后这个酒的话、这个料能更好的沾到下面、然后也能更好的入味，下面就可以开始抹盐，要我来帮你撒，对，从小就开始干活了，是不是、嗯、对，你是能干，这得、这得以后得传承给他，你是传承人第四代，哇哇你对
自己太了解了，哎呦，四代啦，从小就有这个使命感，对吧？对，所以怪不得干活什么他都。别的姑娘是太能干了。对的，对对，认真的学习啊。哎，有了酒之后，他果然是粘得更牢一点哈。对对，这边也来。这个自称是家里第四代传人的小姑娘，是小芬的女儿，从小耳濡目染，腊排骨的制作手艺就这样自然而然地进行着代际相传。将腌好的排骨放入木盆，经过三天三夜控干血水，接下来丽江的风会温柔拂过排骨的每寸肌肤。利用气候储存食物是我们祖先的伟大发明，90天后腊排骨的美味将香飘餐桌。除此之外，丽江人的年味餐桌少不了腊猪头来助兴，但他们却有着非常奇特的处理方式。咱们用来腌这猪头的料跟腌腊排骨的料是一样的吗？一样的，一样的。但是这边腌猪头的话得加点盐，盐味要重一点。为什么呢？因为猪头比较大嘛，如果盐放少了，对，它就容易腌坏了啊。所以对，你看这个大，而且肉也厚啊。对，好，里头这一面也得。对，咱们得小心这个有牙齿啊，还有骨头，还有骨头扎手啊。对。看这里头啊，真的，这个猪头里面的，过年那个全掉嘛，过年那还是煮了，以后是骨头要取出来了嘛。哦，对，煮过以后就咱们就把腌的时候还是带着它们一块的，是吧？好，这边可以了哈。可以了。哎，真是哈，你就用舌头来蹭，这不会刮到手。用猪舌头当刷料工具，我实在佩服当地人就地取材的创意。在我看来，猪头从立体变为平面，已经为风干创造了有利条件。但小芬说，还得需要给它点压力才行。慢点啊，好，在这儿哈。对，来，哎，放下，拿个手，好，1、2、3，好的，这面，好，然后把这个压上去就行了，是吧？对，这看着就挺沉的哈。试一下，好。哎呦呵，是的，得两个人，这得有。我觉得有50斤，是不是？呵，哎呦呵，呀，就这样压着是吧？这样压要压多长时间啊？压个半个月。压半个月。再坚挺的胶原蛋白也扛不住约25千克石垛的重量。压出猪脸里的血水，等待至少半年的风干。撩去表面残余的猪毛，洗净后下锅炖煮。6个小时的不停沸腾，才能让这个硬邦邦的腊猪脸煮到软糯可口。热闹嘈杂是春节的代名词，全家人都抢着能为年味餐桌出份力。此时阿婆的长女小芬的妈妈李秀芝闪亮登场，重头戏腊排骨火锅由她执掌。冷水浸泡后的腊排骨咸度适中，撒入一把茴香籽粉料，让腊排骨在炖煮中更加入味。没有哪个丽江人能抵挡住这口奶锅带来的情感冲击。这个类似北方炭火锅的家伙，是每个丽江人对妈妈味的深刻记忆。看到它，眼前就会浮现妈妈操持年味忙碌的身影。看到他，
即使身在异乡，也会心回故乡。太开心了，今天这样。大排骨呢，是代表我们纳西族的一种年味儿。我觉得能把这样一个年味儿带给越来越多的顾客朋友们，我觉得特别幸福，特别开心。辣排骨在迎着微风呼吸，此时泥土之下的一种食材已经迫不及待。究竟什么食材需要小猪帮忙寻找？藏身土里的珍贵味道又会如何燃爆年味餐桌？想知道答案，就得先找一个人。丽江古城在历经700多年的时光雕刻后，风韵犹存，古朴别致。与家乡一望无垠的辽阔草原相比，曹旭被古街窄巷的慢生活所吸引。从开酒吧到经营餐厅，他的生活与古城保持着统一的步调。但进入腊月，曹大哥的每根神经都紧绷起来，他要变身食材猎人，开始一场别开生面的狩猎行动。大哥，您能把那绳解一下，然后把这猪牵过来不？他听话吗？有点野啊。有点野啊。本以为狩猎的帮手会是威风的猎犬，但怎么也没想到，曹大哥牵出的是憨态可掬的小猪。我这猪劲儿太大了，我手都勒出印儿来了。我觉得我应该抓一把玉米随时备着。猪不大，脾气和力气倒是一点都不小。接受了玉米投喂，他才肯慢悠悠地跟我们上山。曹大哥究竟带着小猪要找什么呢？咱们这牵着猪要上山干嘛呀？咱们上山去找一个冬天才有的蘑菇。据我所知，现在咱们这野生菌不是已经过季了吗？但这个蘑菇只有冬天才会成熟啊。真的吗？那为什么要带着它呀？到了地方他们就能闻到这个野生菌的味道啊。它是通过这个闻然后来找到发现这个野生菌是吗？是。哎呦，要把它们牵上去其实不太容易哈。是，真的是特别费劲。得连哄带骗的来。给点玉米。哎，好走。哎呀，你看听我的了。哎，开始闻了啊。喂，真棒。哎，真棒。经历了跟小猪的一番磨合，他终于同意当我们的向导。云南被誉为野生菌王国，这里的菌子种类数不胜数。而将松茸、鸡枞、羊肚菌、牛肝菌等等十几种菌子汇集一锅，是当地人的常规操作。即便是地道的云南人，也不敢随意打开锅盖，至少炖煮20分钟才是安全的食用时间。那么，曹大哥这次的目标又会是哪种菌子呢？我发现刚刚小黑在这儿闻了半天啊，而且这个你看在这儿就拱了，就已经拱进这个泥了，是不是有可能这里头就是？看看这里有没有。就用这个刨一下就行是吗？对对对。这个会不会容易给它弄坏了呀？要是有的话。对，不小心的话会。还是得轻轻的这么就把土拨开哈。来，来。这个就是吗？对，这个就是冬天才有的蘑菇，当地人叫猪拱菌。猪拱菌。对，它的学名叫松露。其实猪是特别喜欢吃这个的，是吧？对。登上高档餐桌的名贵松露，其实是丽江人口中的猪拱菌。
成熟后的松露能散发出含有雄烯酮的独特气味，这种物质是公猪身上的一种激素，引领母猪找到藏在泥土之下至少25厘米深度的松露。然而挖着挖着，我突然发现这松露有大有小，这里面似乎还藏着我不知道的秘密。哦，你看，你看，哦，这个大耶，这个大，这个大，哇，就这么点儿，这一比，这都好多倍，是不是？越大越值钱，对，哦，真的。像这个就可以卖到500-600一斤了，更大的话那就上千了。这么大，有1000多克。因为一般有的菌子哈，它可能在哪种树下面长，咱这个松露有这种讲究没？一般都长在这个松树、栗树。还有马桑树的这个根部。松露是一种蕈菌的总称，因其外形呈块状，因此也被叫做块菌。丽江是主产区。有人形容松露的气味是一言难尽，集合了硫磺、蘑菇、麝香、黄油、奶酪等多种味型于一身，是菌类家族中的奇葩。在厨师眼中，它是值得挑战的猛将，让它跟鹅肝搭配，在滑腻与酥脆的口感间找到平衡。而丽江百姓直接将松露从天上拽到人间，无论是松露香肠入菜，还是松露酱焖饭，都是暖心暖胃的家常做法。那么，曹大哥会用我们费心费力找到的松露，做出何种年味大餐呢？他让我先尝尝鲜再说。哎，我听说这个松露啊是可以生吃的，是吗？是的，是的，这个好，我们尝一尝啊。尝一尝，哇，你看这切开之后，这个纹理啊特别漂亮，对，像大理石的花纹。对对对，像大理石花纹，里面有白的那个间隙，特别美，是吧？嗯，你细细品啊，它就是不加任何调料的那种本身的鲜味儿，是，而且它口感是比较脆脆的那种哈。曹大哥告诉我，松露是极少数可以生吃的菌子，这也让我有机会尝到它一言难尽的味道。都是一年生的，但有的采的后面一点就比较大，采的早的就小。这些年在曹大哥的讲解下，久居深山的村民逐渐意识到松露的珍贵性，他从老乡手里收购，帮当地人打开了一条致富通道。当地人更将这种宝贵的自然馈赠当作幸福生活的象征。春节前后，松露采集进入尾声，曹大哥要露一手，为老乡们烹制一道燃爆餐桌的松露年味。在曹大哥眼中，松露不仅能入菜，还能酿酒。琥珀色的松露威士忌带着一股香甜，为鸡肉注入活力。但曹大哥觉得这还不够味，我们要把这个松露塞到鸡肚子里。是这么做。我们选个头大小均匀的。然后放多少呢？咱们放个十几颗。放十几颗呢？对，我们这个就只放松露啊，只放松露，因为松露的味道比较浓郁，其他东西会夺味，烤熟了松露会从油里向外爆发出来。哎呦，我现在就开始想象了。有了松露的里外助攻，这只鸡想不入味都难。曹大哥选择用烤的方式回归松露的山野气质。当鸡皮呲呲冒油，燃爆餐桌的好戏要上演了。把这个松露酒倒上去。最后还要往上撒酒啊？对，然后我们再给它点着了。这也是一个节日的气氛嘛，一种仪式感。好。哇，哎呀，
这火一起来哇、跳跃的火光将松露酒瞬间点燃，这一刻鸡肉被松露的气息从内到外紧紧环绕，散发出浓郁的酒香。这个松露现在的口感和味道又不一样了哈、它等于是吸收了那个鸡肉里面的油脂，现在变得很油润，吃起来有一点那种奶油香气了，反而是不是？是是。一口一个松露，如同在吃杨梅。这只松露酒香鸡不仅饱含着丽江大山的气息，也凝聚着曹大哥与村民的互助情谊。春节快乐！接下来我要前往丽江市永胜县三川镇，寻找丽江人年味餐桌上的重量级食材。据说这种食物需要先上天再入地，还要水中鲜来配。它浑身布满彩色霉菌，散发着一股哈喇味儿，这究竟是何种春节美味呢？里头去买腿啊，这儿就是买腿的。三川火腿因产自三川镇而得名，饶天真和沈翠香、徐小芳是制作三川火腿的默契搭档，每年他们至少会做出20000只火腿，供应本地和外地的年味餐桌。那么这三位大姐究竟掌握着怎样的制作火腿秘籍呢？今天赶集的人太多了，把火腿都买走了。是吗？只见他们进入市场就立刻分头行动。哎，又来看看个噻，我们要的是火腿个噻。四处搜寻品质上乘的猪后腿。我们到那里去买啊？这边就有啊。还有好的。这个猪腿要多少一斤啊？这个我们17块一斤，这个是黑山猪。这是黑山猪啊？黑猪的，是的，好的。怎么看出来是黑的？那你看这里也是黑的啊，这个毛啊毛。这个是前腿是后腿？后腿，我们要后腿的，做火腿才好、为什么呀？肉要厚一点、还有就是腿要圆一点的这种才好。圆一点、圆的。但是咱们不是选腿吗？我看着这整个是不是整个后屁股都在里头了？我要给你把这些都去掉，要给它做成圆的那种。哦，直接在这就修成。现在还没有火腿的样子。我就是。将猪后臀一分为二，沿着腿部和臀部的曲线修整出完美的琵琶状，这是制作三川火腿的前提。买到心仪的猪腿，大姐们十分开心。就在他们为腌制火腿做准备工作时，却交给我一个特殊任务，去找一种水中鲜，它将与火腿携手走上年味餐桌，那会是什么呢？王大哥，王大哥，哇，又一次进到了这个藕田里面啊，我又飞，我能试试吗？你看啊，刚刚我的脚还陷在里面呢，现在就能拔出来了。先找脱脚腕吧。这冒尖的这就是啊。就是。来来来，我试试。啊。哎呀，你知道现在什么感觉吗？就是我坐在泥上，双手扎到这更深的泥里面去找藕。我摸到了，等会儿啊。啊。哦，这么大一串呢、啊。这个大的。而且这上面大大小小的，大哥这些都能要吗？这些都能要，再给我几排。这个什么？这个绿拉抬起前，抬起下去。好嘞，我给它埋进去。之前采藕啊，都是在平原上啊，但是今天呢特别不一样，这海拔有2000多呢，所以这个高原上的藕啊也比较难挖一点感觉。春节将至，也到了莲藕收获的另一个小高潮。凭借好运连连、连年有余的吉祥寓意和清爽解腻的口感，莲藕成了年饭餐桌的宠儿。丽江人能用它和火腿搭配出怎样的年味呢？想知道答案，咱还得先看看这火腿是怎么做出来的。哎呦，好沉呐这条！哎，大姐，
咱们做火腿需要这么多人一起合作的吗？是我们的是一条流水线嘛，流水线啊，每个人分工协作是不是？是的。大姐，您这是第一步是吧？是的。第一步是做什么呢？要纸鞋，不纸掉的话，那个在里面是颜色不好看。具体挤它有没有哪个部位啊？还是说整个都得挤？是这个位置。嗯，来这里，从这里一指就它就出气了。啊，这儿是吧？嗯，是这样。这里还有对，还有这儿啊，这左右手两边，这边一条。哦，就能摸到那个筋都、是吧？是的。然后这边一条，你看这血水就从下面流出来了。凭借多年经验，饶大姐能精准找到血管的位置，用力挤压，让血水彻底排出。接下来就得让猪腿痛快地喝顿高度白酒。一只腿要用500克白酒反复揉搓，顺着毛孔通道，白酒能进入更深层次。现在的刺鼻酒香将转化为火腿的醇香。一醉方休后，猪腿还得去吃点盐，至于吃多少就得听沈大姐的了。我的任务完成了啊，接下来传到第二步了是吧？哎，第十针，第十针就是烧。开始觉得这个皮还真的是挺硬的啊，对，还发干，得搓到它软。给猪腿搓盐讲究力度和手法，但只搓猪皮的一面还不够，徐大姐要继续接力。你搓这边，我搓这边啊，这一面就跟那皮的感觉是完全不一样的，是吧？是呗。对，但是它这儿会有骨头，淡着一点水，这样。哦，对，你了解了之后，这就给它避开了，是吧？一点。盐是给火腿入味的主要调料，同时还能让肉中的酶保持稳定，起到防腐作用。三位大姐分工合作，形成一道流水线，这样既能保存体力，提高效率，又能将每一步都做到尽善尽美。控干水分的猪腿将迎来变身时刻。而此时，三位大姐要面对更高难度的调整。饶大姐仿佛一位女侠，轻而易举爬上了5米高的架子。我当然不能示弱。我现在呢是在火腿的晾挂车间啊。站得这么高，换个视角看这些火腿，哎呀，满满的，顿时觉得特别有满足感哈。但是怎么挂呀？他们从下面递给我，然后我就挂到这里。啊，等于是也是一层一层接力的 是的啊。从开始腌火腿啊，到挂火腿，都是几位大姐在这儿通力合作啊。现在呢，我也加入他们，咱们把这事儿完成了，好不好？好的啊，来，大姐往上递吧，我们往上挂是吧？对。咱们这整个车间要是挂满火腿的话，您知道能挂多少个吗？3万多只。3万多只。是的。哇，你看看这新挂的火腿啊，这么大哈，但是再看这上面，大姐这有1年多。是的。嗯，1年多的这火腿就已经是变得那么小了，是不是？是的。火腿是地理环境造就的美味，而三川火腿堪称天生丽质。三川镇被群山环绕，全年气候温暖，无霜期约有260天。距此地25千米之外，坐落着世界著名的高原湖泊澄海。每年西南风将澄海湿润的空气源源不断吹向三川镇，让这里成了火腿发酵的天堂。8个月后，火腿长出鲜艳的霉菌，这是美味成熟的信号。但大姐们并不着急，她们已经为火腿安排好了让人意想不到的去处。
哇，一进到这个屋里头吓一跳，大姐，这就你如果你不告诉我啊，你看一只只这个你都不知道什么支棱在上。为什么要把这个火腿放到这个灶灰里头埋起来呢？这个灶灰是无毒无味的，还有吸干水分的作用啊，还能增香增色，这就是我们山川火腿最大的特点，也是全国独一无二的。它那个放的顺序我看它都是一圈，然后中间有几个，是吗？嗯，是的。哎，大姐，看这个腿应该是一年多的，是不是？是的。是吧？是一年多了。那在里头再八个月，它就是一个两年腿。两年腿了。对。要把它转圈，放在里面，中间再放上一只，不能只在一块。要让它所有的部位都能接触到这个灰，是不是？是的。把火腿放到草木灰里，再等待半年之久，三川火腿才有资格走上年味餐桌。草木灰是保暖衣，也是干燥剂，当地人的偶然发明，却让火腿有了超凡脱俗的表现。这一切开，那个香味立马就出来了，是不 是特别浓郁，闻着就淌口水了。对呀、啊，你们最开心的时候就是吃到这个最香的火腿的时候了。对，闻着这香味就开心、闻着就香了。看到您这脸上这表情就能看出来。是呀、啊，哎，大姐，我发现这上面有一些这个小白点啊，这是什么呀？这是一年多的火腿才有这些氨基酸结晶的。啊，这叫氨基酸结晶是不是？是的。在火腿熟化的过程中，蛋白质发生剧烈降解，生成大量游离氨基酸，其中酪氨酸溶解度低，久而久之就会形成白色结晶。它的存在正是火腿在恒温恒湿环境中完美熟化的有力证明。火腿在当地年饭餐桌上有着多种烹饪方法，肉可以切片炒，骨头可以炖汤，还可以切成丁，焖出一锅香喷喷的米饭。不过，为了显示过年的隆重，饶大姐要用莲藕和火腿制作一道大家未曾吃过的新颖年味，来犒劳辛苦一年的姐妹。她会琢磨出哪种做法呢？这个火腿的味道啊，比我想象的要淡多了，没有那么咸，但是呢是那种软软的，而且很香，是不是？是的，因为我们山川火腿就是低盐，低亚硝酸盐的那种最好的那种火腿了，很健康的，很健康。把它煮熟的这个肉撕成丝，放到这个藕里面去。就是三川的藕配三川。红与白，质朴中闪烁着高明。吃啦，吃饭啦！三川火腿成就的年味，承载着姐妹情深，致敬着家乡的好山好水。热闹的篝火晚会将丽江人的春节推向高潮。接下来我要去找一种红红火火的年味，据说它的火气有点大，味道有点猛。无辣不欢的当地人究竟会用什么美味来表达他们的喜悦之情呢？丝滑的巧克力，甜美的草莓，浪漫的玫瑰花，
将这些做成一件艺术品的人就是何湖斌。这位纳西族汉子平时做事心思缜密，不紧不慢，而他却要制作一道非常火爆的年味。带着好奇心，我跟他进入了丽江古城的集市。何大哥究竟会买些什么呢？哇，看您烤肉，这大炉子里，哦，这是烤肉。对，哇，这么一大块一大块的。哎，我看这里头这个有长有短的哈。啊，对，有什么区别吗？有区别，像短一点的话是瘦肉比较多一点啊，因为它放在同一个炉子里面要同时成熟的话，它要分的长短不一啊。哦，这站在这儿闻着太香了。看它这边的皮是酥的啊，真的是就能看出来那一个个小的气泡是吧？好不好？我们首先看这个它的皮酥不酥，脆不脆，有没有气泡？这一看就是非常好的。对，这个是那是烤肉的整个烤肉的灵魂在里面。灵魂就是猪皮是不是酥脆起泡？对对对对。哦。何大哥告诉我，纳西烤肉是他们过年必不可少的食物。这种味道诞生于茶马古道，是马帮随身携带的口粮。不过，这已经是现成的烤肉了，怎么能成就那种火爆的年味呢？何大哥似乎看出了我的疑惑，于是带我直奔下一个目标。好的，我还有第二个。嗯，哦哦，这是马刀碗了。哎，这些都是要买的呀。啊，对，这么多呢，这都是什么呀？都是猪的内脏，还有像你瞧，这个是猪皮，猪皮，像这个是用来专门清洗这些猪内脏的玉米面。啊，然后这个是猪肝。啊，对，还有这边的有猪肺啊、猪心啊，哇，猪的粉肠啊、小肠、大肠都在这里面呢。今天咱们这些都要用到这菜里吗？啊，对，都做一道菜。做一道菜。一道菜全部用这些。哦，那这道菜可够热闹的哈，我现在。特别好奇到底是一道什么样的菜，像我们那是说过年也好，喜事也好，都会有这样一道菜在里面。哦，把一头猪的内脏全部带回去，这种味道似乎透着一股猛劲儿，但火气还差点意思。何大哥似乎会读心术，带着我又去找下一个目标。哎，我看你跳的还挺仔细啊，这什么样的算好的了？嗯，像这样的它颜色比较透亮，嗯，然后里面不会有那种斑点的，因为像这个是阴干的，所以它有斑点的它里面会有霉菌。哎，咱们要买多少呀？那嗯，要跟猪内脏看猪内脏有多少斤，我们辣椒就要用多少斤，就是一比一啊。对，这么多辣呀。纳西烤肉、猪内脏、本地辣椒，何大哥要如何排列组合，把它们做成火爆的年味呢？首先，他将一块纳西烤肉切成约2毫米的薄片。接下来的操作着实让我眼界大开。我们要在油锅里面再复炸一道。这还要再复炸一遍，这样的话会不会这个肉特别柴？一般的话会，但是我们会有特殊的方法，把这个油用一个小的技巧把它变成火油。我倒要看看何大哥有什么办法能让油火起来。这要炸多长时间呢？啊，一小会就好了。嗯啊，你看马上这感觉。对，它马上已经开始在变了。对，有点打卷了都。对。嗯。在炸的时候，这个皮会越来越硬。加一点清水进去，然后它瞬间就变了。嗯，就这么一点是吧？就这么一点，怎么加怎么加啊？来，是顺着锅边啊滑下去，对，顺着锅边滑下去，来，顺着这个油，哦，嗯，将清水倒入油锅，就像在锅里点燃了爆竹。何大哥就是要利用这转瞬即逝的时间差，让锅中快速聚集的热量再次激发烤肉的香气。在此我要友情提示，厨艺不佳的人不要尝试。此时纳西烤肉已经甩掉油脂，变得干香十足，但这还不够，何大哥要让它更加火爆。先将灯笼椒、二荆条和花椒慢火炒香，
当水分被炒干，颜色变深，质地变脆时出锅放凉，手工将它们剁碎，保留更多的麻辣元素。这种辣椒做法被称为刀口辣。何大哥让他来帮纳西烤肉助兴，完成最后的火爆变身。然而这道菜只是开始，接下来还有更意想不到的劲爆味道登场。我们先翻一道吧。先翻一下。对，先把里面的油脂把它去了。现在是把玉米面直接倒里头是吧？对，把玉米面先放进去。好，是要给它和一下吗？对，要给它和一下，连油带面的。对，是吧？带面一起。对，洗衣服一样。每个地方都有人对这根猪大肠锲而不舍，处理虽然麻烦，但比起它能带来的味蕾愉悦，这都不算什么。同样需要提前处理的还有猪皮，将晾干的猪皮进行油炸，布满气泡后，它将成为一块块海绵，吸收一锅食物的精华。一切准备就绪，让我万万没想到的场面出现了。哇，这桌上这么多辣椒，然后和这么多的内脏，刚才咱说这比例是一比一的，是不是？啊，对，是一比一。那这些辣椒咱们要怎么处理呢？现在用手掰，这是就这样掰开，你就看到里面有没有发霉。如果这辣椒发霉的话，会怎么样？吃了再放在锅里面的话，它可能一个辣椒会把整锅的味道给它改变。哦，一个坏辣椒，对，坏了整锅。吃了会有微苦。所以一定要一个一个检查。对，一个一个检查。好，我们看一看。来，就像这样。哦，哪个？这样的是吧？对，像这样就是要不了的。这个就要不了，这为什么呀？因为它是这个是霉菌。其实你要不仔细看啊，它可能跟那个辣椒籽的颜色差不多，有点相同。本地辣椒肉厚辣味足，因为在阴干过程中有些辣椒会产生霉斑，因此要一个个掰开进行仔细检查。何大哥缜密的心思再次凸显。内脏被切成适合入口的小块，紧随其后，只需加盐加水，这一锅红彤彤能辣得冒汗、辣出眼泪的味道，就是在丽江赫赫有名的江边辣。江边辣在我们过年的餐桌上是必不可少的一道菜，颜色来说比较鲜艳，寓意着红红火火，口味比较下饭。祝小好一哈，祝大家春节快乐，大吉大利，春节牙牙好。江边辣是何大哥老家石鼓镇的特色美味，身为厨师，每年春节他都在为别人服务，无法跟家人团聚。为了让我们过上一个安全幸福团圆的春节，还有很多人坚守在自己的岗位上，为我们烹制暖心的味道。春节快乐。每当夜幕降临，丽江古城四方街的广场上都会燃起篝火。在当地纳西族群众的带领下，游客们围成好几个圈在火边跳舞。打跳是西南少数民族的一种舞蹈，它不受时间场地的限制，只要乐曲声一响，霎时就可以围拢一群学一圈圈的参舞者，舞场上顿时一片欢歌笑语。西族的奶奶，我们是从天亮跳到了天黑。对对，还要跳几曲？还要跳六曲。哎呀，前后需要一个小时的时间。这个打跳你们天天跳开心吗？开心，很开心。你看吧，个个都是笑口颜开。77岁的何燕西奶奶在四方街已经打跳了20多年。她说，记者和她穿的这身纳西族服装叫做披星戴月衣，她是纳西族妇女勤劳、善良、美好品质的象征。
也是丽江古城一道亮丽的人文风景，代表了我们纳西族的快乐、勇敢、和谐、勤劳、善良啊！就像我们纳西族的服装一样的，对吗？哎，对对对对。欢快的舞步，燃烧的篝火，上千人在夜幕下的狂欢，来丽江古城，您一定不能错过这样热闹的场面哟。不会跳，然后学着学就会了，挺丰富的，挺有民族特色的，比较喜欢这儿。就是手拉拉手一起跳舞嘛，很有氛围感，主要是。丽江虽然没有享誉海内外的名菜名点，但是它的小吃文化却绝不亚于美食之都的广州、成都。大石桥旁边的美食，单单米线就有十几个品种，更别提这些众多的云南怪了。您看，这个云南十八怪之一，四个虫子一盘菜，摊主熟练地把竹虫、水蜻蜓、蚕蛹和蚂蚱装了一盘，倒在铁板上加了盐、生抽、蒜蓉、辣椒、孜然，这么一炒，色彩丰富，香味扑鼻。竹虫软软的糯糯的呀，蚂蚱的话相对就比竹虫更脆一些啊，口感更好了。四个虫子一盘菜，好过瘾，好过瘾，再来。哟，虫子旁边这些小鱼看着也不错呀，摊主说这是丽江的雪山清水鱼，放在火上加点花椒、辣椒、孜然，一烤油汪汪火辣辣，让你不禁垂涎欲滴。真的是好鲜嫩好鲜嫩的，在融合着这种孜然、麻、辣、咸香的这种感觉，味道实在是太鲜美了。豆腐包的豆浆麦，这也是云南十八怪之一。把豆腐切成长条状，再用油煎到两面金黄，配上蒜蓉、辣椒，怎么样？想吃的心早就迫不及待了吧？好烫，外面是这个豆腐皮儿哈，里面呢其实咬着特别特别的嫩，就像咬着一层那个浆水一样的感觉。看前面，云南十八怪又出现了，石头长花麦。乍一看，这个东西外形有点像没有切断的海参。把石板花加入洋葱、蒜、葱、辣椒爆炒，它的味道会不会有海参的口感呢？你们猜对了吗？这个外形像海参的植物啊，它嚼起来确实有一点海参的口感，很有嚼劲儿啊 ，Q 弹 Q 弹的，它吃起来还有一种野生菌的感觉。寻觅城市独有的味道，回味萦绕于心的情怀。那么用美食来定义丽江会是什么味道呢？很多来过这里的人一定会说是甜蜜的。纳西蜜饯总是与喜气甜蜜联系在一起，带给人甜蜜，寓意着甜甜蜜蜜、幸福美满。它是麦芽糖经过洗然后煮，直到把水分煮干了以后，等它变成亮晶晶的这个样子就可以了。它必须把它的水分滤干。在丽江，金桔、梅子、黄果、李子、菠萝、桃子、银耳、桑葚、蚕豆，这些日常生活中最常见的水果蔬菜，都可以变成一道道色泽晶莹、甜蜜软糯的丽江蜜饯。哇，你能相信这个是银耳吗？保持了银耳原有的清香。对对对，很好吃。非常有嚼劲儿，对，而且那种韧性特别强。对对对对，蚕豆也是亮晶晶的，咬碎了以后非常香。蚕豆做成蜜饯，别有一番风味啊！对对对对对。都说每座城市的性格都被写进了美食里，从一道道美食就能感受出这座城市最基本的基因。丽江也是一样。丽江古城号称东方威尼斯，意思就是水道密集，河流好似古城的血液，使古城充满生机。放河灯在丽江是一项非常悠久的传统，一盏盏河灯承载着人们对美好生活的期盼，也被赋予了可以许愿的新含义。这是我们纳西族的一种艺术文化，很有历史的，左右了雪山下来的水，这条河叫平安河。哇，真的是美好的寓意。水中河灯摇曳，流光溢彩，若隐若现。纳西人民表达虔诚祝愿的方式远远不仅如此，
用最原生态的云南食材作为原料，用最地道的马帮方式烹饪菜肴，组成了舌尖上的茶马古道，每道菜顺应着自然却又意蕴丰富。看到这样壮观的场面了吗？感受到这样热烈的气氛了吗？在我的手两边有将近200人正在同时的用餐，他们正在享用的是丽江的长街宴。传统的马帮归来长街盛宴是丽江夜市的又一大亮点，大口吃肉，大碗喝酒，做醉马帮的人吃醉马帮的菜，马帮兄弟们喝酒吃肉，打跳嬉闹，茶马古道的故事就在你身边真实的上演着。融入到纳西族他们那个马帮人的那种生活当中，就是能让我感受一下，哎，好像我自己也是马帮人一样。叫做马帮的兄弟啊，过来这边敬酒，我觉得很有那种代入感。就大家喝起酒来的话，就很有气氛，大家都很热闹。长街宴上的美食是云南民间传统菜肴，包括丽江腊排骨和八个特色菜。米酒以及用洋芋、腊肉丁、胡萝卜、米饭合蒸的主食马锅饭。八代表着兴旺发达，鱼代表着盈余满满，红烧肉代表着福禄满屋。吃好喝好，样样好，对，样样好。纳西族的话，它的腊排骨就是用盐腌制后，然后风干的，入口即化，有那种感觉，而且有腊肉的清香，还有猪肉原始的这种味道。到丽江，你一定不可错过这里有名的美食——丽江腊排骨。满满的一个大铜锅端上来，就着鲜浓的汤汁儿，入口鲜味醇厚，让人味蕾大开，十分满足。因为我们纳西族有一种习俗，家里面放起一个小火锅，也就是迷你火锅，它的寓意就是火火火火，意思就是说一辈子吉祥如意的意思。丽江在土司时代就产矿独盛。铜器制作久负盛名，使得丽江铜器成为沿茶马古道输往藏区和内地的大宗商品，同时也是纳西族姑娘必备的嫁妆。出身铜匠世家的何善义就是纳西民族铜文化的传承人之一。从铜火锅里面煮出来的菜味道的不一样，特别是现在那个冬天嘛，我们每家每户一般都是要煮火锅，特别是萝卜之类的甜类，从这个里面煮出来呢，口感非常好。为什么要纯手工的一锤一锤的把它敲实了呢？也就是要增加它的密度，没有密度的那个产品和有密度的产品，它的那个寿命可能损失一倍。我这个东西呢，你不运100年不行。陈官存最擅长一道马帮菜，食材非常简单。姜饼瓜、四季豆和土豆，把这三种食材煮熟之后，再用腊肉炒一下，加入鸡汤。再把那个主食面点放在锅边上，菜熟了，然后我们那个主食面点也就熟了，就是类似粑粑的感觉。云南盛产火腿，在丽江把农村放养的山猪在冬季进行腌制、风干，3年之后再切片蒸一个小时后食用。就做成了老山腿，它风干三年时间，才显示出我们就是真正丽江的那个山猪火腿那个肉的香味比较香。距离四方街不远的大研花巷坐落在古城北门，这里的美食街区让人流连忘返，各种特色小吃更是让人垂涎三尺，欲罢不能。一说到云南的美食，大家第一个就会想到米线。丽江的鸡肉米线配上鸡汤，再放一勺蒜蓉、花椒油、辣椒、香菜相伴，便可入口了。米线特软，这吃的是口感很适中，这里边有这个鸡汤的这个味道，做得很新鲜。尤其在配上这个大鸡腿，特别过瘾。说到米线，过桥米线不得不提，一碗滚烫的热汤，再依次加入鹌鹑蛋、火腿片、各种蔬菜等小碟，只需20几元就能让你吃得酣畅淋漓，大呼过瘾。丽江米线可谓是丽江的一道风景，几乎每家每户每个饭店都有米线。
锅小米线好不好，最关键是在于我们这碗汤。我们这碗汤的话呢，是选用了丽江本地的土鸡，加上童子骨，那么经过了8小时的文火的熬煮，才成就了这一碗好汤。在丽江的大街小巷，鸡豆凉粉是一种经久不衰的风味小吃。鸡豆是丽江海拔2400米以上才有的一种豆类，把鸡豆一晚上泡透，磨细过滤成浆，然后半小时煮熟成灰白色，倒入各种容器冷却后成型。淀粉沉淀要多久啊？不，差不多要3-4个小时。几百年来，鸡豆凉粉这种风味小吃暑吃凉，寒吃热，凉吃拌以酸醋酱油调和，热吃将凉粉在平底锅内用油双面炸黄，佐以调料。虽然其貌不扬，但是吃法多样，有5-6种吧。退肉可以吃，新凉粉好像冷掉凉拌可以吃，捡起可以吃，散干点以后那个又捡起可以凉拌吃。丽江粑粑也是纳西族独具的风味小吃。75岁的李春芳奶奶做了40多年的丽江粑粑，她的两个女儿也跟着做了20多年。像这边，你们看好吗？丽江粑粑的主要原料是用丽江出产的精细麦面抹上猪油之后擀成薄片，撒上火腿末或白糖后卷成圆筒状，再以平底锅文火烤熟，煎成金黄色，分为咸甜两类，做好以后放置很多天都不易变质变味儿。很酥，很软，它里面的内容很丰富，玫瑰香的味道，又有蜂蜜，很有层次感，非常有内涵。我比较喜欢吃这种。纳西喜饼是纳西族每逢节庆时候制作的传统食品，用荞麦粉和面粉提前一天蒸熟之后，再跟菜籽油、土鸡蛋混合在一起，做成油性大的面团，这就是做喜饼的原料。喜饼的与众不同还在于馅料，除了红糖和猪油，还有薄荷。这个薄荷不是那个一般的薄荷，我们都是从那个山上采来的，然后把它那个晒干以后，就那个磨子了冲碎。把馅料包在和好的面团里，再放进大小不同的模具里刷油，撒上芝麻，压实，反转扣出。很不错呀，我觉得我第一个做的纳西喜饼。现在极限的那个6点也可以，就是6-6道碎。之后再把坯子放在一个平底锅上，用速炭火烘烤5分钟，待闻香味儿，拿掉上面的平锅，取出放入竹簸箕。我很少吃到这样口味的这个饼哈，外酥里嫩，很特别，薄荷的清香很浓很浓的。云南盛产鲜花，所以当地人对花卉入食也有着独特的理解和研究。如今的鲜花饼不再局限于玫瑰花，创新的工艺和原料让鲜花饼种类更加丰富，味道也更加多样。水酥的玫瑰饼，这个是我们丽江当地的一个特色，是申请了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名录的。那它是用了我们的高筋面粉跟我们的新鲜的猪板油，然后融合在一起以后制成的饼胚，还要经过我们的在水里面浸泡2个小时以上高温的烘焙，然后才能够呈现出来我们这样的一个口感。多的时候可以卖到就是2-3千袋都是有的。古城里有一些作坊可以免费体验东巴纸的手工制作。东巴纸由唐代流传千年至今，做纸的原料来源于纳西族地区特有的高山野生稀有植物丽江饶花。它起到一个效果的话，就是防虫防蛀，不招虫子。东巴纸是中国所有手工纸中最后的，也是当今世界上最古老最原始的手工造纸，有千年不腐之说。可以画一些不同的画，都不会透不会晕的，而且这样的纸张可以在自然条件下保存800到1000年以上。在丽江，既能在古城街巷里看到色香味俱全的特色小吃，也能在有着悠久历史的老宅里找到纳西特色的传统私房菜。提起大研古城的纳西名厨阿妈义，丽江古城的居民无人不晓。他原名蒋义义，传承了家传的烹调技艺，并有创新。很快，其精湛的厨艺和待客之道受人称道。萧军是阿妈义的孙子和传人，他发挥家传的手艺，并不断融合纳西族的传统饮食文化，进行研发和创新。
纳西族的这个传统的饮食文化把它带到更远的地方。纳西本土的菜肴更加关注本地的味道，豆腐炖鸡选用的是纳西老豆腐和本地土鸡，把鸡用辣油炒香之后，加水放几片姜、辣椒酱，再把整块的豆腐掰开放到铜火锅里，炖煮的时间越长越有味道。这道菜其实是在很多场合都可以拿得出手的一道纳西族的传统菜，包括在我们的宴席当中，它也可以作为一道我们的主菜。纳西吹干是将新鲜的猪肝吹胀到最大，然后将胀大的猪肝配上盐、花椒、辣椒、草果等调料腌制两到三天，再把它放到阴凉的地方晾干，吃的时候用蒸笼蒸熟，放凉，切片儿，拌入盐碎、酱油、醋、辣椒、味精和盐，特别容易入味，它的口感其实是其他食材替代不了的。每年的六七八三个月是云南野生菌大量上市的季节，对于纳西族来说，松茸最传统的吃法就是用腌制的火腿和青椒炒松茸，另外一个就是做松茸刺身，洗净后直接切片儿。在没有入口之前，其实已经能够闻到松茸的这个香味了啊，对，不比沁人心脾的，一口咬掉这个松茸啊，特别的鲜嫩。这个炒的松茸啊，和刺身它有完全不一样的口感，松茸里面非常的松软，对，而且又洋溢着这种油性啊，辣味，咱们说的就是腊肉的这个味道。已经全部进去了，融合在一起了。是的。人们都说丽江是一座随时荡漾着音乐声的古城，穿梭在丽江街头，你几乎每走两三分钟就能听见手鼓的伴奏。学计算机的倩倩是湖南人，六年前来到丽江开了一家手鼓店，每天她伴随着各种有节奏感的音乐表演手鼓。来丽江之后呢，生活就变得丰富多彩，这种生活习惯，每天做着自己喜欢的事情会比较开心一点。鼓声响起，节拍灵动，律动十足，你都会不由自主地跟着旋律嗨起来，吃着美食，听着音乐，学习打鼓，生命的活力在鼓声的肆意里尽情绽放。手鼓伴奏已经成为丽江如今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有句话说得好，不到丽江不算到云南，不听纳西鼓乐不算到丽江。这种鼓乐起源于公元十四世纪，它是云南最为古老的音乐，也是中国和世界最古老的音乐之一。就是因为有我们这个音乐，所以外头来旅游的人呢，一到了这个地方呢，都晓得有丽江有这个东西，晚上我们都来听了。纳西鼓乐演奏者中最年长的已经83岁高龄，高寿的老人，老人手中近200年的古老乐器，700年前的乐谱，是纳西鼓乐的稀世三宝。听过这种三老鼓乐合奏的文明，才能体味到纳西族文化的博大精深。想起我俩人，想爱我俩人。音乐本身就爱好，能够保持到今天就是不容易了。你看起来是在演出，实际上也是自己在演奏。作为这个纳西鼓乐来说，它是丽江的一个名片嘛，我们还是要同样的把它这个坚持下去啊。东大街中段是宣科先生纳西鼓乐的表演场地，对面隔壁的酒吧，年轻的歌手弹着电子吉他，撕心裂肺地唱着摇滚或流行歌曲，吸引着青年男女。丽江古城的酒吧一条街是古城最繁华的所在，风格各异的酒吧让人魅惑张扬，沸腾的音乐和人潮澎湃，这里的夜生活丝毫不比任何都市逊色。泡吧在丽江是以一种文化的形式存在的，它是古城生活不可或缺的一段悠长时光。
在光义街的县文巷，抬头向上观望，头顶上300多把油纸伞正在随风飘摇，游客仿佛置身天上的街市。借着摇曳的光线，古城里大小各异的店铺都在不断吸引着人们的眼光和味蕾。当喧闹过后，丽江的夜色是用来消遣聆听的。丽江人扎西顿珠在狮子山上开着一家只有十几间房的客栈，每天迎来送往来自全国各地的客人，是扎西这些年最开心的事情。有时间有这个条件下，我们都会把所有的客人都聚在一起，和大家一起聊聊天，喝喝酒，吃点东西，品茶，简单的烧烤，野生菌火锅，在热气腾腾中，在推杯换盏中，不同地方不同年龄的人在这里放松着，以各自的方式享受着古城夜晚的优雅和浪漫。非常温馨，没有感觉到第一次来到异乡这种生疏感，感觉非常好，以后有时间还会来丽江的。南溪糯米欢欢喜，南溪糯米。